讲一下安倍对台湾的贡献好不好？尽管没有多谈，但亲自赴日悼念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的副总统赖清德隔离出关后，仍不忘感念安倍。特别讲出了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安倍首相对台湾的帮助，或是日本对台湾的支持，从来没有预设前提。赖副总统更向中国喊话，不要忽视台湾人民所释出的善意。中国应该要理解台湾社会广大人民对中国的善意，好感谢台湾人民。6年前将台湾这一条船交由蔡英文总统来掌舵，我都非常钦佩他的冷静以及他的国际视野。而赖副总统出关首日不止再谈安倍，晚间更将参加美国国庆晚宴，拉近台美日关系。毕竟台海局势越来越严峻。19号这天，美军伯克级神盾驱逐舰班福特号还跟中国航舰山东号在台海相互较劲。而欧洲议会副议长比尔访台拜会蔡总统时，也特别强调，只有台湾人能决定自己的未来。但不只有国际盟友同一阵线，台湾也积极提升防卫能力。爆破声震耳欲聋，25号将登场的汉光演习率先上演全兵力预演，模拟台北港遭到共军突袭。共军来犯，国军立刻出动阿帕契跟黑鹰直升机反制，另外还包括地面防空火炮以及车载式防空飞弹获利回击。赖副总统返台后行程满档，还几乎都紧扣两岸外交议题，也看得出面对动荡的国际情势和民主盟友持续深化是当务之急。三立华大鹏周凯是小组台北报道。